好的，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圣诞快乐啊！今天圣诞节，我们来到大公园啊，从来没有见过的户型。外面有点吵，所以我就直接在里面开始了，因为对面在割草，然后隔壁小孩在玩。OK， 那我们先在门口稍微说一下，这套是2017年建的，5个卧室，然后是5个半卫生间，室内面积4602尺。占地6794尺，现在的要价是275万，啊，这种户型呢，在这个大公园非常少见啊。一般我们在大公园看的都是那种3层的小平房，而这个小区就完全不同了啊。我们一进门就能看出来，从外面也能看出来。行，那我们在门厅待的时间够久了，我们现在进去看了。面对着大门是上2楼的旋转楼梯。大家看天花板非常的高，特别漂亮。再往里走，这是我们正式的餐厅。这里是我们1楼的，我刚刚想说老人房，不能说老人房了。这是1楼的卧室，这里是车库，先给大家看一眼。哎，车库好大啊！它是2个车的车库，而且这前面还有一些储藏的位置，我觉得可以停3辆车。哎，这套也有大公园的自行车、单车。好，车库进来，右手是我们1楼的客房，非常大的一个卫生间啊！哇，虽然没有浴缸，但是它这个淋浴特别的大。过来都是木地板，然后现在他们摆成了一个书房啊，但是这个面积非常的大，窗外可以看到家门口的这条街。那我们从这里出来哦，大家看外面地板就是瓷砖啊。车库和1楼客房看完，我们来到了刚刚说的正式的餐厅，特别大啊，非常大。餐厅的对面是这套房子唯一的半个卫生间，然后这里是一个储藏室，楼梯下方的储藏室啊。那我们现在来看厨房还有客厅，右手客厅，中间是餐厅，不知道那边是正式的餐厅，这是一个小餐厅吧。厨房，第一次见这么大的厨房啊！这应该是我们见过，应该是最大的厨房，有2个中岛，这个中岛可以当一个早餐的吧台，然后这个是做饭的中岛。这水池很有意思啊，这我们见过最大的水池，最宽的水池啊。柜子都升级过的柜子，这边升级到了天花板。然后一个巨大的抽油烟机，还有灶台啊，这也太大了吧！哇，它这个擦的好亮，行，巨大的灶台、烤箱，买了一个特别小的冰箱啊，这看起来很尴尬，很好玩。这么大个位置，他买了一个这么小的冰箱。这是微波炉，这是什么？哦，这是一个小烤箱哎，或者是保温的烤箱。然后灶台的左侧是厨房的储藏室，这个是我们见过最大的储藏室。大家看，这里面也可以放一个冰箱，储藏室里也可以放一个冰箱。这厨房也太大了吧！那我们1楼看完，现在我们来看后院吧。这个大门啊，可以完全藏到这面墙里，特别的漂亮。我们看一下这个巨大的加州厅，哦，今天挺暖和的，外面天气很好，大家可以听到隔壁割草的声音。后院这个后院没有什么特殊的啊，人家种了这个草，种了一圈树，没啥好看的。我们看一下侧院是什么。
也都是草。厨房水池前面的这个玻璃窗啊，是完全可以推开的，像这边这扇玻璃门一样。大家看这里有个把手，可以把它推到这面墙里面，这里可以完全打开。哦，那好棒！我们来试一下吧。这个有点尴尬啊，这台子特别的宽，我就不开了。反正这个窗户可以一直把它打开，而后这个很棒，这里有个隐藏的插座卡住了啊，有2个隐藏的插座，你如果在外面烧烤的话之类的，你可以插一点什么榨汁机什么的放在这个台子上面。那我们1楼看完，现在我们顺着旋转楼梯上2楼。2楼一上来就是地毯，转身看一眼门厅，还有门厅右边巨大的窗户，门厅上方也有窗户，好亮，特别的亮啊！好，我们一上楼会发现，对着我们的这面墙，它是一个半圆形的，带弧度的。上楼右手是主卧，我们最后再看。一上楼左手是我们2楼的家庭厅。非常的大，而后转过来，这个带弧度的墙里面是我们的洗衣房啊，进来看一看，带水池的。我并不知道为什么它这个是半圆的啊，楼下是半圆的吗？楼下也不是，可能就是这样的设计吧。这样就感觉这里非常的宽敞。如果它是一个直角的墙的话，这里就会觉得非常的窄。行，看完洗衣房，我们走进了这个楼道。楼道左手是2个次卧，我们先看右手吧。右手上了一个小台阶，里面是我们楼上的第1个次卧啊。它每一个卧室都是套间，里面都有自己的卫生间。这套普通的衣柜，里面的卫生间带浴缸淋浴。我们这里出来，这是第2个次卧。这个次卧就有一个步入式衣帽间啊，虽然不是特别的大，这房间面积也不太大。这里也有自己的卫生间。我们这个房间出来，这是我们2楼的这些柜子啊，还有一个小台子，很棒。2楼的第3个次卧，这个房间的面积明显就比刚才那2个都大啊。这里多出来一块，外面门口可以看到自己家门口。同样和上个房间一样，有一个步入式的衣帽间。我们来看一下它卫生间一样，没什么好看的，不看了。2楼的3个次卧看完，我们回到了2楼的家庭厅。那我们最后来看主卧。非常大的一个主卧，哇，太大了！右边这里还有一个放沙发的小休息室、小客厅、主卧厅，我根本不知道这种叫什么啊，非常的大。厕所也很大，中间是一个巨大的浴缸，2个水池，这是专门的淋浴。然后这里有一个小板凳，你可以坐在这儿啊，等着洗澡。而后马桶，然后这边是我们第1个步入式衣帽间，非常的深，特别大。好大的一个淋浴啊！有2个马桶哎，那边一个，这边一个。然后这个呢是我们第2个衣帽间，大家会发现比刚才那个衣帽间应该大1倍啊！我觉得这个应该是给女主人用的衣帽间，没有做升级啊，里面没有定制那些柜子。我觉得这个衣帽间定制一个柜子里面会更好看一点。这是我们主卧的卫生间，好棒啊！
行，那我们最后来总结一下吧。这套房子呢，现在是275万，这套是17年建的，新房价格是188万。这套呢，业主买来就是来出租的，做了各种的升级啊。我觉得基本上能升级的东西，室内反正能升级的东西基本上都升级过了，像地板啊什么的，后院没怎么做升级啊，没有什么烧烤台之类的。但是呢，当年像我刚才说的，17年新房买的时候是188万，买完他就开始出租，出租了4年啊，到今年租金平均是7250一个月。我看他历史，有一年租了1万多，有一年租了8000多，还有一年租了5000多。反正幅度有点大啊。但是这套房子虽然租了这么多年，里面这些地毯啊，还有没有，反正墙上没有磕磕碰碰的地毯，感觉也还好。我觉得这套应该是我们在尔湾看这么多房子以来房产税最高的一套。去年的房产税是36403也就是1.62%的房产税。物业费呢，跟我们在尔湾的别的区都差不多，一个月215块。那我们这一期的视频到此就结束了。如果大家对这套房源感兴趣的话呢，可以通过屏幕上的联系方式随时联系我。还有，如果大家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可以考虑点个赞或者关注一下。那我们下一期再见。